要去红家金地天气库一处夺天地精灵慈怀中秀之地，如今前来夺回拥有平武的居民，一种化学改革的大融合，至此成就历史美谈。作为有其之民，从今以后天之窟便是恁陆基之地，台两极将一边之事解决，届时想回故乡的人可以自由回去，想留下长居者方式也欢迎。这一刻尤其再无分贵贱，每一个人都是我两极的子民，我一定全部都安居乐业。身为永留平武的长老之，我在此献上最高敬意，愿在此宣誓，永远效忠皇上。呼，南边团结起来，让姚七成为重担，英雄救恩。姚七英雄救恩，永远效忠皇上。姚七英雄救恩，永远效忠皇上。姚七英雄救恩，永远效忠皇上。拥有平武的居民已安置妥当，现在便是前往国和平原发起施政，只有彻底解决疫病之源，尤其这令迈向更新的旅程，届时下日回来便能见到最后的尤其师父。这份遗愿就告你了，希望一定顺利帮助你数分清消灭阴性。多谢师父，记住了三年之约，我也自兄弟该前往国和平原，这边跟我发热就可以如欢地路，我绝对也是要去以求下几代居民做的生存的平衡点，相逢和平共存，相信我。祖兄，我相信你，但可惜温馨已对上时间，有我这条性命，总是有够一边威胁。和平是为了方法吗？过河平原上，繁荣如故。想想祈求着振奋高扬，安林寺率领求下大军，豪情之态，威作八方。自夺三军前来，用计历时突登，也是低估了我方心力。我不管我本在战斗中，因当兄弟的鲜血之将兵，依然当今只能一战吗？从最远地告出，迎客面前，包括最远地不能受到误解，我就从西转要去进入境界，那就一战吧！啊！进！过河平原上，为生存而战，用着四人对上安宁军率领大军，即将环湖要切英雄英安的阵道，将之河划下一点。秋风林，赵启印，这边要会分开八面西，从天飞宫一百户
永山需要稀松平息。哦，都飞了，都飞了！啊啊！晚风一上，杜天浩看到妖怪在眼前吞噬时，一同淹在感染下，温温震动。啊啊！天哪，为什么哟？浮萍是解决妖气目前难敌方法。梦不能遂，心不能已，奈何天地无情，只能极端相逢。妖气若是，苦境若是，有人的地方受争端，江湖一情，永远是在等待以一撮偶然出生。